近日，据媒体报道，郭富城在出席活动时开心宣布老婆方圆怀上二胎的喜讯。12月23日中午，某知名造型师通过微博分享了一张与方圆的合照，这也是公开二胎喜讯后方圆的首次亮相。照片中，方圆与造型师开心同框，妆容精致的她美艳依旧，状态大好，大大的眼睛十分传神。虽然已经身怀二胎，但小 V 脸依旧。网友热评道：“于妈很可能会迟到，但她不会缺席。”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